夜色下，一辆车和三个人离奇失踪。他一开始在后边跟着我来着啊，等走一走，我就发现他没跟着我。高速路上轿车失控，一小时内惊现四起事故。如果没系安全带，可能真的那个现在见不到我了。惊魂不安的夜晚，两个黑影无处不在，他们是谁？又为何制造出这连环的神秘事件？敬请收看《格力传奇故事》，望风而逃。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格力传奇故事》，我是主播金飞。在今年的3月9号晚上呢，桂林的高速路上发生了一件非常古怪的事情。大约也就一个小时的时间里头，高速路上竟然先后发生了四起事故。这四起事故看上去各不相同啊，有的是被抢了，有的是被撞了，但奇怪的是，每一起车祸当中啊，都有两个神秘男人的身影，看上去嘛，像是有人趁着茫茫夜色在高速路上制造了诡异的连环事件。这几起事件究竟是怎么发生的呢？介绍一下，那天晚上大约9点，一位姓王的女士，她正开着她的出租车行驶在高速路上，可是开着开着，突然路旁的绿化带里头嗖了一下窜出来两个人，然后不顾危险直接就往他的这个车上扑过来了。有一个人其中就这样子双手伸开就把我的车子拦起来了，站在车前面了，站在我前面，另外一个人就把我的车给拉开了，他就推到我下，他没有说话就推我下。王女士还没反应过来呢，就被这两个男人给拽下了车，一把甩到了路边，然后王女士就眼睁睁地看着这两人开着她的出租车往机场方向飞驰而去了。后来呢，警方接到王女士的报案之后就赶到了现场，正调查的呢，突然看到高速路的另一侧也是警灯闪烁，一群警察呢也在不远处勘测现场。这边的警察就跑过去问了问情况，原来就在王女士的车子被抢的这几分钟之前，高速路上刚发生了一起车祸。车祸的经过呢是这样的，当时一位姓黄的女出租车司机拉着两个客人刚把车开进收费站，正准备缴费呢，突然让她魂飞魄散的一幕就出现了。一辆黑色的小轿车失控了一样，直直的就朝她冲了过来，然后使劲的就撞上了她的出租车。那个瞬间呢，现场是火光四射，漫天尘烟。看到他撞上来了，看我看了，当时嘣一声的时候，那个气囊都弹出来了。黄女士当时被撞的受了点小伤，车上的两名乘客呢，幸好没事。后来黄女士下车一看，那辆撞了她的黑色小轿车呢，还停在她的出租车后面呢。那是一辆荣威350轿车，已经被撞得右前轮都脱落了。可是事发之后，那车里呢就变得空无一人了。车里的人上哪儿去了呢？后来据收费站的工作人员说，他看到车里头有两个男子在撞车之后就弃车逃跑了。大家听听，又是两名男子所为，他们跟抢劫王女士出租车的那两名男子是否是同一伙人呢？就在警察正调查这两个案子的时候，高速路上又出事了。这次出事的地点距离之前的两起事故地点呢，大约有20多公里。出事的车子是一辆玛莎拉蒂，车主是一名姓李的先生。据李先生回忆呢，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晚上10点钟的时候，李先生开着车行驶在高速路的快车道上，突然一道白光唰的一下就迎面射过来了，李先生被照得差点睁不开眼睛，再定睛一看，不得了，一辆车子正逆行在快车道上朝李先生飞速冲了过来，然后我们就赶紧就是那个往应急车道上面去开嘛，一开过去可能就是双方可能就是从我发现他不没有超过2-3秒。当时李先生本能的就往这应急车道上避让，可对方呢却也往这个应急车道上拐，于是瞬间两辆车子就撞上了。玛莎拉蒂被撞之后呢，就像失控的陀螺一样，开始在原地飞速的打转，而且在旋转的过程当中，车子一再撞上路边的护栏，玛莎拉蒂左侧的这个后轮被当场撞飞了出去，车头和车尾也先后被撞得稀烂。当时那个场面真的是凶险万状，恐怖至极。
如果没系安全带，可能真的那个现在见不到我了。大家看事后玛莎拉蒂的这个惨况啊，李先生能保住性命啊，真的是太遭遇了。但是和李先生一起在车里的还有他的一个亲戚，两个人后来等车停下来之后，就从车窗爬了出来，成功脱险，经历了这样的惊魂一刻，一般人呢都会怨恨那个乱开车的肇事者，但是李先生他们呢很善良，脱险之后最关心的却是对方有没有生命危险，所以俩人第一时间呢就赶过去查看了一下。这一看才知道，原来对方是一辆出租车，车子的左前方已经被撞坏了，但是车子里头已经空无一人了。李先生随后立即报警，交警赶到之后呢，一看那出租车，巧了，原来这出租车啊，正是几十分钟之前王女士被抢的那辆出租车。警方正愁不知道上哪去找那两个抢车的男子呢，没想到他们又在这儿出现了。但是撞车之后这俩人又跑哪去了呢？很快线索又出现了，就在李先生事故发生之后十多分钟，距离李先生出事不足一公里的地方又发生了一起恶性事故。而这次出事的车主呢，说来也是无巧不成书，他刚好就是李先生的岳父熊先生。熊先生是听说女婿在高速路上遭遇车祸了，所以专门开车赶去现场看望女婿的。就在距离女婿不到一公里的地方，突然有两个人从路边窜出来了，直接就往熊先生的这个车上扑。这个平行一拦到以后，那个人马上过去就搞那个搞那边那个门。接着这个人呢，就是马上过来，就趴在我车上面，就趴在上面不让我走。当时两名男子在外头大喊大叫，让熊先生赶紧下车，说不要他的钱，只要车。眼看着熊先生不为所动，其中一人呢就开始使劲拉扯那个副驾驶车门的把手，只听见啪的一声，这人竟然把车门的把手都给拉断了。而另外一个人呢就更是疯狂了，他竟然抡起胳膊就往这车子的挡风玻璃上砸，只听见砰的一声巨响，车玻璃竟然爆开了一大片。但也就是在这个最危急的时刻，熊先生发现了一个逃脱的机会。因为他一扎的时候他就松开了嘛，对对对，他就是旁边了嘛，他要不然他可能这边这么拦着，以后跑过来这么一敲，对对对，我就加油门了。这样熊先生成功脱险之后立刻报警，而警方呢在获知了这起事故之后也是大为惊讶。短短的一个小时里头，高速路上已经发生了四起事故，而且每起事故都有两名陌生男子的身影。另外大家看这个事情的经过啊，撞车抢车撞车抢车，非常有节奏和连贯性，看着就像是同一伙人所为。可如果真是这样的话，这俩人为什么要冒着生命危险制造这一连串的祸事呢？接下来警方就开始全力搜寻这两个危险的神秘男子。当时呢，警方首先调查了两个神秘男子留下的那个荣威车，发现这个荣威车的车主呢叫杨玉松。而在查询杨玉松的这个信息的时候，侦查员突然有了一个重大发现。发现他当晚23:26入住了我们临桂金水路的布衣宾馆。晚上11:00，差不多是高速公路四场车祸发生的一个小时之后，杨玉松就入住宾馆了。得到这个重要信息之后，警方立刻就赶到了这家宾馆。民警赶到宾馆之后，很顺利的就找到了杨玉松。可奇怪的是，宾馆入住登记的只有他一个人，他身边没有其他的同伴了。当时警方就把杨玉松带回到刑侦队做进一步的调查。杨玉松承认自个儿就是那荣威车的车主，但是他却坚持说自个儿跟那高速路上的四起事故没有任何的关系。可既然如此，他的荣威车又为什么会出现在事故现场呢？杨玉松说呀，他也不知道，因为事发那天晚上他也碰上怪事了，他的三个同伴连同他的那辆荣威车就像大变活人一样诡异的在他身边消失了。这怎么回事呢？最后杨玉松就讲述了一段不可思议的经历。据说3月9那天呢，杨玉松本来嘛人是在南宁的，可是中午的时候有一个叫侯慧来的朋友突然打电话给他，说自己呢想从桂林回南宁，但是找不到路了。于是呢，杨玉松就带着自己的一个同事王传龙，开着杨玉松的这个荣威车一起去桂林接侯慧来。傍晚的时候，杨玉松和王传龙到了桂林，并且见到了侯慧来。当时呢，侯慧来身边还有一个人，
是侯桂来的姐夫，叫多文胜。这俩人当时开着的是一辆面包车。杨玉松回忆说呀，见面之后侯桂来就跟他抱怨说开了一天的车又累又饿开不动了。杨玉松就立刻说那这样吧，我来帮你们开车，你们既然累了就坐我的车，我的车条件好一些。就这样，杨玉松呢就上了侯桂来的面包车，杨玉松的同事王传龙呢就开着杨玉松的那辆荣威车载着侯桂来和多文胜。两辆车呢开始一前一后的就往南宁方向赶了。但是出发才20分钟，这怪事儿就发生了。杨玉松说他突然发现后边的荣威车不见了。他一开始在后边跟着我来着啊，等走一走我就发现他没跟着我。杨玉松心说别是跟丢了吧，就开始挨个的给荣威车上的三个人打电话，可这三个人呢竟然一个都没接。杨玉松心说这是怎么回事啊，又赶紧掉头去寻找自个儿的荣威车，可是转来转去找了足足2个小时也没有找到。后来呢，杨玉松也累了，就在路边找了个酒店随便住下了，心说明天再去找他们吧。可是没成想这住下来才1个来小时警察就来了。哎，警察听了杨玉松的这番讲述之后呢，疑惑就更大了，荣威车为什么会跟杨玉松失联呢？而且杨玉松说荣威车里头有三个人，为什么荣威车撞车之后车里只出来了2个人呢？还有一个上哪儿去了呢？警方当时大惑不解，而且一时之间也不知道该上哪儿去找那个荣威车里的三个人。可是没想到才过了不久，警方不费吹灰之力就见到了其中的2个人。原来就是在事发的第二天早上凌晨5点钟，高速路边的这个下宅村有村民发现有2名男子在偷一辆面包车。当时他们两个就在车上东摸西摸，要把那个车子的那线啊还有那锁剪断了。没等这俩人得逞，车主李女士一家立刻一拥而上就把这俩人给控制住了。最后警察赶来把这俩偷车贼带回到了派出所，一问，哎，您知道这俩人是谁吗？一个叫侯桂来，一个叫多文胜，正是杨玉松所说的乘坐了他的荣威车并且离奇失踪的那2个朋友。侯桂来和多文胜终于现身了，可接下来还有一连串的谜团等待解开。首先是高速路上的4起事故到底跟他们有没有关系，然后还有一个疑问，杨玉松说荣威车上有3个人，还有一个叫王传龙的人上哪儿去了？说来也巧了，就在侯桂来和多文胜落网之后，当地110指挥中心突然接到了群众报警，说某路段的这个绿化带的旁边有一个人正躺在那里，好像是已经遇害了。于是警方立刻就赶往现场进行勘查。到现场以后，对现场进行勘查，发现就是这个路边。就在这路边发现一具尸体，但是是尸体的头是朝着东。这名死者到底是谁呢？经过警方的勘查与核对，他正是荣威车上的第3个人王传龙。王传龙为什么会丧命路边？侯桂来与多文胜与他的死亡是否有关系？3月9号晚上高速路上那4起连环事故又跟他们是否有关联？这一连串的谜团的这个破解关键就在侯桂来与多文胜上身了。而接下来侯桂来与多文胜也回忆了3月9号晚上的他们的全部经历，而他们的这段回忆相比之前的所有事件都要离奇百倍，简直让人是难以置信。刚才我们说到3月9号的桂林高速路上发生了一连串匪夷所思的事情，先后有4起重大事故发生，还有一个人离奇死在了路边。后来呢，侯桂来与多文胜承认这些事情都跟他们有关，可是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这事儿说来就更奇特了。整个事情呢竟然还得从2015年的春节说起。那个时候呢，侯桂来应朋友杨玉松的邀请从内蒙古来到广西南宁。来南宁做什么呢？是这样的，杨玉松原本也是个内蒙古商人，几年前呢来到广西南宁，加入到了一个投资公司里。这一次呢，他是邀请侯桂来
也一起入伙的。何慧来当时怕自个儿看不准，就把姐夫多文胜也一起叫了过来。可是多文胜来了之后呢，却越看这公司越不对劲儿。就是他领着我听了一次课，剩下那几天就带我出去就是玩。他到后来他给我讲，就说多大的回报，挣多少钱，拿多少万，拿几百万。多文胜当时就留心观察了一下，发现这公司根本就没有什么具体的投资项目，心说怪了，公司拿什么赚钱？突然间，多文胜想到了一种可能，这别是个传销公司吧？我老怀疑，因为我对传，因为在网上看过，说听说过，传销有好多人就是回不去，有的就是倾家荡产。多文胜害怕自个儿真的落入到传销公司，那可就惨了。新闻里说了，传销组织会限制人身自由，遇上反抗的没准还会有生命危险呢。当时多文胜呢是越想越害怕，立刻就跟侯慧来说，别在这儿待了，赶紧回河北老家吧。于是3月9号一大早，这俩人呢就开着他们的面包车，逃命一样的从南京出发了。可是车子离开南京之后呢，这俩人却开始了一段魂飞魄散，几乎是生不如死的恐怖旅程。路上老是有事，有车老是跟踪我们。你见到有跟踪的车了吗？举起我一公马，反正老是跟踪就在这儿下来。一路上似乎到处都是追踪者和死亡陷阱。多文胜他们看到路上有车子爆胎了，还有的车子被打坏了玻璃停在路边，甚至多文胜他们还目睹了一场车祸，一辆车被撞毁在了路边。多文胜和这个侯慧来当时吓得是手脚发软，他们认为这是追踪者在给他们警示，告诉他们这就是逃跑者的下场。在极度的恐惧之下，多文胜和侯慧来呢勉强开车到了桂林，但是这个时候呢，他们已经被吓得是精疲力尽，再也没有勇气往前开了。于是呢，两个人疲惫的决定，不要再企图逃命了，还是回南宁束手就擒。回南宁吧。回来就给他妈的，他就说他们的人吧，打电话再把我们接回南宁，我们走不了，我说我们再回南宁也不要，别叫我们有事就行。杨玉松接到电话之后，就开车跟同事王传龙一起去了桂林。大约是晚上8点钟的时候，这四个人会面了。当时大家都没吃晚饭，杨玉松和王传龙就说要不我们在桂林吃了晚饭再走吧。可是没想到多文胜和侯慧来一听啊，吓得几乎要瘫软在地上。怎么呢？我说去南宁，他就说去安宁，我让你吃最后一顿。安宁是哪里啊？安宁是什么呀？让为什么要带你去安宁？安宁就是让我死亡的意思。这是你自己理解的是吧？安宁就是死亡。后来警方问了杨玉松，杨玉松却说他们当时没说去安宁，说的是去南宁，可能是发音的问题，多文胜就给听成了安宁。但即使是听差了，这安宁也不至于就被联想成死亡吧。不过多文胜他们当时可能是太害怕了，杯弓蛇影，脑洞大开，一听去安宁，哪还敢吃饭呢？坚决要求立刻开车回南宁。杨玉松和王传龙呢，拗不过他们，也只好答应了。接着，就像杨玉松回忆的那样，杨玉松开着面包车在前面带路，王传龙开着荣威车跟着，载着已经魂不附体的多文胜和侯慧来跟在后边。后来呢，我们也知道，20分钟之后，杨玉松就跟王传龙他们失联了。在这期间，荣威车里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呢？据多文胜他们回忆，那真是一段九死一生、不堪回首的恐怖经历。原来多文胜和侯慧来刚上荣威车，王传龙就给了他们各自一瓶饮料，俩人喝了之后，立刻就出现了类似于中毒的反应。就是他们给我，这一路中给我们下药了，感觉我们浑身没劲，口发干，然后发困。我也不知道，反正在车上给我们喝了这饮料，我感觉浑身一点力气没有。王传龙给的饮料里头真的下药了吗？后来警方对荣威车里头留下的饮料瓶进行了检验，结果
哎，根本就没有任何的药物成分，就是两瓶正常的饮料而已。其实侯慧来和多文胜这一路心惊胆战，又开了一天的车没吃饭，感到浑身没力气，这也正常，但是他们却认准这是中毒的反应，于是这心里头就更加恐慌了。也就是在这个生死攸关的时刻，这俩人突然又发现了一个不祥的预兆。然后还是往前带我们走，路越来越黑，而且他们还是走的不是南京方向，还是闯这个黄灯，直接开车往这个黑暗的方向带我们。后来据警方调查，那段路呢其实也通往南宁，而且因为公路正在建设，所以呢很多地方确实没有路灯。可是侯慧来他们却坚信王传龙这是在找地方，准备要把他们灭口了。于是他们苦苦哀求王传龙不要走这条路，可是王传龙呢不但不听，还说出了那个让他们心惊肉跳的词儿来。没说他就说送你们去，我说去南宁，他就说去安宁。又是去安宁，窦文胜他们心说果然是要送我们去死的。于是窦文胜终于爆发了，他强烈要求王传龙改道，王传龙不肯，窦文胜就急了，出于强烈的求生欲，他扑上去就跟王传龙打起来了。侯慧来在旁边一看打起来了，赶紧也上去给姐夫帮忙。我就去帮忙救我姐，我得救我姐夫，因为我带我姐夫来没几天，不能让他把我姐夫给害死。因为我就救我姐夫，我就那个也掐宽绳。两个已经丧失理智的人就这样把王传龙害死了。发现王传龙没了气息之后，侯慧来和多文胜这才清醒过来，他们赶紧把王传龙就拖下了车，扔在了路边。经历了这样的事情之后呢，多文胜和侯慧来已经不敢再回南宁了，他们慌慌张张地调转车头，只想赶紧回到河北老家，结束掉这一切的噩梦。就是想回家，赶快回家就好。可能是因为心里头太恐慌了，两个人开车没多久，这就撞上了黄女士。两人怕这个杀害王传龙的事情暴露了，车子也不敢要了，赶紧下车狂奔。后来为了回河北，他们又一路抢车，抢车之后呢，又心慌意乱的撞车，然后再抢车，这就制造了3月9号晚上高速路上的一连串的事故。你认为是什么原因？是什么原因让你做出这一系列的事情？我都搞不清，现在我都想有啥我报警报好有政府我都那时的都没想起到想到。侯慧来和多文胜的这番交代呢，听上去太匪夷所思了，简直让人有些难以相信。因为案子呢还在调查当中，所以他们说的是否就是全部的真相还有待于进一步的确认。哎，不过如果他们所说的都是真的，那真是应了一句话，因为害怕地狱，于是干脆自个儿先跳进地狱。其实就像侯慧来自己所说的，真要是碰上了传销组织也没有那么可怕，他们可以选择报警啊。哎，与其在恐惧当中患得患失，还不如早点让正义来终结这一切。好，各位观众，非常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传奇故事。如果在您的身边有什么新闻发生的话呢，欢迎您通过屏幕上的联络方式告诉给我们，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关注。好，今天节目就到这儿，再见。